你不要下班，大家下班了啦。好，风雨很大，大家注意安全 ，OK？ 大家注意安全，乖乖回家，快下班啦。帮我，谢谢 Jessie， 好美哦！你不是辛苦，怎么还不下班呢？因为老板请我每天都发，我没有说每天都发发财发发发。我要当摄影师了，快点，我们把自己躲起来。你要不要下班？大家下班了啦。风雨很大，大家注意安全 ，OK？ 大家注意安全，乖乖回家，快下班啦。好的，晚安。晚安，老板还在。